大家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讲一下这个上高音怎么样的一种感觉，来上高音会让你感觉它的共鸣，这种共鸣感非常好。因为我们上高音的时候啊，必须要感觉到共鸣，各个腔体的共鸣，尤其是这个高位置的共鸣，这个鼻咽腔的共鸣，还有我们的口腔共鸣。那么，很多时候啊，如果我们不太注意这个高位置鼻咽腔的共鸣，只是专一的一个口腔共鸣，很容易使我们的这个嗓音就在这个地方压喉，把那个喉咙给压住了。哦，所以这是一种误区。我们一定要让声音往上走，贴住我们的这个硬口盖。通过这个硬口盖的前端，哦，是往上走。那如果你不会走的话，你就想着让声音直接贴住硬口盖，在这个硬口盖的前端用点力，用点力，它就出来了。你能感觉到，的时候，你看这个地方都是声音。硬口盖的前端，然后通过它自然就上到我们的鼻咽腔，然后再进入我们的这个，就是等于通过鼻咽腔，那么再进入我们的额腔哦，额头，等于这些整个面罩就会产生一种共鸣，然后就我们的头腔才能感觉到，你越唱高音，越有头腔的共鸣，你就更加感觉到了。所以呢，我们要注意在唱的时候。千万不要说我的声音就从喉咙出来，哦，就不要去不管这个高位置了，不管高位置，所有的腔体都没有高位置是我们这个歌唱所有技术的，就是一个首先要注意的是排在第一位。如果你高位置都没有做好的话呢，所有的科学的演唱。这样的方法你就建立不起来。我们一定要建立好高位置，前端声音，呜呜好，可以想象一下，我们的整个面部，这个整个这个鼻咽腔周围的面部，在开出一朵一朵的花，想象一下花是怎么开的，那个花这样绽放啊，花。打开了，脑袋里面想象，我们的这个面罩这里是一朵花，这朵花再打开来，来一朵花再打开了，面部的一朵花再打开啦，让声音直接到达这个硬口盖的前端，花朵打开了，一朵绽放的花，会感觉到的，所以要想象是一朵花在打开，这里用点力。轻声的挂好，不要大喊大叫啊！轻声的挂好。让声音流动起来，流动起来，别直愣愣的，尾音都很自然的流动一下。这样的话呢，你在歌唱的时候。所有每一句的尾音也可以带动起来流动，有时候，粉丝朋友问我说，老师，你的那个尾音，这个颤动流动那么好听呢？那练声也得注意呀，练声不要声音直愣愣的来练，前端硬口盖前端用力推动它，小声的挂好高位置。
面罩是一朵花，那个那朵花在开放，是在绽放。花打开了，打开了，全部打开了。练一下纯母音 O 也要打开哦，想象所有的共鸣腔，你的面罩，你的鼻咽腔啊，你的这个上口盖都是那朵花在打开，哦哦，打开，哦哦，再往上走，哦，打开了，看到没有，我虽然唱的是 O， 但是我在唱高音的时候，我的上牙齿是露出来的，我的嘴型是全开口，所以所有的纯母音，不管你唱歌唱字也好，唱母音也好，你的高音的时候是全开口，全开口呢就会露出我们的上牙齿，哎，这些你要明白要清楚啊。哇，开了，现在你的所有腔体都在那朵花的开放当中打开了，打开，惊讶，尾音都要颤动起来，哦，吓到我了，哦，你怕不怕呀，哦，想象一下啊，想象你吓唬别人是这样吓唬的，哎呦来了，哦哦，哎，把这个尾音颤动起来，哦好，现在再练一下 A 母音。好，所有的花都开放起来，你的面罩，你的鼻咽腔，你的上口盖，整个面罩全是一朵花在开放。一朵花，脑袋里面出现一朵鲜花，开放的绽放的花。小声，喂喂，对好高位置，嘿，打开，你看肩膀放下来，上胸抬起来，就打开了，不用你去用力，别一唱高音就哎呀，先把那个力量用足它，哎呀，你把气先吸好它，满满的，然后做好准备，等你唱的时候，哎，没了，不知怎么回事，配合不起来，对不对？是要放松下来，肩膀放松，抬一下我们的上胸。一朵鲜花全部绽放。看你的嘴现在就是一朵花，打开的花。好，唱一下呜，呜呜也可以开，你所有的共鸣全是打开的，所有的共鸣腔体、鼻音腔、面罩里面有一朵花在打开，呜呜。随着声音的高，随着声音往上，一点一点高起来了，怎么办呢？我的嘴也要一点点的调节它，调开，一定要会调。呜
你看，调到开呢，嘴就慢慢变成半开口和全开口的一种过渡就要出来了。呜，是不是从呜到哦，差不多是哦的口型过渡了？所以我们要会调，但是字没变，还是呜。呜，鲜花打开，里面这个花是向外这样开的啊，不是向内，不是向内啊，这样就是往向内这样开，是向外开。呜。肩膀放下去，上胸提起来，呜呜呜呜，看到没有？呜呜，所以所有的纯母音，只要你唱高音的时候，你就要懂得调节了啊，调节。调，会调，调半开口、全开口，所有的字、所有的纯母音，唱歌的时候都要用半开口或者全开口，不要保持闭口音来唱，那样的话就没有空间，那种共鸣腔的那种花就打不开。我们要让我们的整个面罩是一朵花，要打开。头是在这个牙齿的后面，舌头的前端，一再练一下一，感觉声音是不是很明亮的？一，一，在这里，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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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么我们就要不断的用各个母音来试一下是什么样的一个音质。一很明亮，所有的声音就往这个一的位置靠。呜和哦的口型容易使喉咙打开，那么所有的母音就往它这个呜和哦打开的位置上靠拢。嗯，要这样互相借鉴。我并没有练咦咦，我是有空间的半开口音，在中声区我也是有半开口音，咦咦咦咦咦咦。这个是洛西，三个八度，洛西到嗨西是三个八度。好，那么大家记住，这些练声是我们的基本功，也是我们唱好歌的法宝，要很好的去练。好，今天的内容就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喜欢内容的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收藏，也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欢迎大家到直播间进行交流，大家再见。